3月28号，腾讯新闻发表了一篇题为《清退令背后8000万超龄农民工无工可打、无地可依、无休可退》的文章，描述了中国老年农民工的困境。文章说，自2019年以来，上海、天津等地针对60岁以上的建筑业农民工发出了所谓的清退令，禁止60岁以上男性及50周岁以上女性进入施工现场从事建筑施工作业。好，就这样了，你身份证到了60的话就不让进建筑工地了。但是呢，因为农民没有养老金，60岁没了怎么办呢？没有收入了，这比什么都可怕。根据中共国家统计局发布的2021年农民工监测调查报告显示，2021年全国农民工总量 2.93 亿人，比上一年增加了691万人。从年龄上看，50岁以上农民工占比 27.3%， 比上年提高了 0.9 个百分点。这意味着未来10年间将有近8000万农民工面临超龄问题。对这个数量庞大的群体而言，继续就业、退休与养老的困境近在眼前。但是退休我们没有退休金呢，没有退休金哪来的收入呢？那么我就摊摊要吃饭，不是60岁就去死吧？没有劳动能力，没有劳动能力不得死去死，那不可以的。不是现在社会是不是？湖北农民工柴先生说，很多超龄农民工来自偏远地区，在城镇工地干了一辈子，一旦告别工地，就会陷入难就业和没收入的窘境。总的来说，共产党是穷奢极欲，太坏了，他们太坏了。农民工呢，一年干得好的，一年十来万块钱，但是他干的是什么呢？你像派出所一个警察的话，一年大概是24万，就是一个月大概是2万多块钱的收入，还有其他的福利，就是什么五险一金啊之类的。由于中共政府给每位60岁以上农民的养老金只有100多元，让这些超龄农民工的养老几乎得不到保障。农民工根本就没有工作，不算有工作的人，你知道吗？在中国为什么叫农民工？他就是国家不承认你是劳动者，你是农民，你的劳动是在田里，就是没有养老的。他就是要是你工作65岁，你也没有这样的养老金，不能带来这个养老的钱。中共今年2月份发布的所谓中央一号文件宣称，要保障农民工权益，增加对农民的补助补贴，但外界质疑农民是否能真正得到这些福利。中共这个清退令打着就是劳动安全，但实际上是因为他现在经济衰败，很多年轻人没有工作，所以呢他就希望让这些年龄大的超过60岁的人去下岗。柴先生也表示，现在很多人失业找不到工作。我们村里很多建筑工人都在家里忙着，找不来工作。我委托很多朋友们给我找工作，都音信全无。不光是建筑行业找不来工作，制造业行业也找不来工作。很多年轻人失业了，大面积的失业。很多工厂到了那个越南、到了印度去了，所有的工作都不好找了。去年，中共国务院曾宣称要妥善解决农民工欠薪问题，但近年来各地农民工的欠薪讨薪现象层出不穷，甚至还发生了多起讨薪引发的惨剧。各地方政府也公开宣扬打压讨薪的维权者。他不给工钱，当然我痛恨他。但实际情况是，共产党是最坏，这个社会太可怕了。我们都能想穿这些道理，但是呢，无力。这共产党这一套体制有无力感。我有钱我就想移民了，没办法。柴先生说，随着失业找不到工作的人越来越多，他担心社会将更加不稳定。